伙伴他们说，他常常就是最近的天气还是污染的关系，容易咳嗽，那这样要怎么办？你咳嗽最主要的问题来源还是在肺经嘛？那肺经的循行是这样子走上来，所以从源头来看，你要让它根治的话，最简单的方式，让你护住肺经，肺包括经，大拇指这一带，然后一直到这边一路上来这一段，其实只要有护住啊，它可以马上改善你的咳嗽状态啊。是就是手加上这个手肘的部分、护肘的部分。好的，好，谢谢黄师傅，谢谢。